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相信很多人在电视上都看过开香槟的方法，或是在比赛结束之后会把香槟拿来喷啊，喷的到处都是。我建议这个不是一个很好的开发。那两个原因，第一个原因是因为香槟的这个气压在软木塞如果喷起来的话，可以打穿我的镜片，甚至于伤了我的眼睛，或是甚至于导致我失明。另外一个，香槟不便宜，所以呢不要浪费。那怎么样开才是正确开法呢？很多人有很多不同开法，但是呢我可以教各位朋友呢一个开法比较优雅，然后甚至于可以得到很多的欣赏跟瞩目。第一个，你们要注意先把上面这个封签拿掉，但是呢在拿掉封签的时候都还没有危险性。 OK， 拿掉了之后呢，这边有一个铁环，铁环它是有锁住香槟的，但是呢这个铁环当你松开的时候不要把铁环拿掉，非常非常的危险，你只要把它松开就好。然后看你是左撇子右撇子，那我本身习惯是用右手，所以我右手就要压住这个软木塞， OK， 跟这铁环还在上面。那这个时候压住的时候呢，我就可以把它给拿起来。拿起来的时候我不是转我的右手，记住是转瓶子，所以当我在转瓶子的时候，我手还是抓住这个上面，它就慢慢转慢慢转，它的力量会自己慢慢慢慢的不断呢把这个软木塞往上顶，顶的时候你就要让它慢慢起来，起来到最后呢要斜斜的时候，让一个空气一点点的把气给放掉，然后放完之后再把它打开，这个时候就可以正确的把这个香槟的软木塞开出来，然后就可以很帅的分享。谢谢。然后今天我们